瓦迪卡，欢迎收看 Life 生好康，我是雅雅。今天我们要为大家呢介绍的是泰国只送的好好吃的水果饼，相信大家现在很想打我。那今天呢，首先一定要跟大家认真介绍一下，今天收看 Life 生好康的朋友们，你们真的太幸福了好吗？因为呢，刚刚呢，为什么要用泰国语跟大家打招呼？因为我们是泰国只送的水果饼，所以真的很新鲜，很好吃。你有没有发现它很贴心？他们每一个呢都直接帮你呢一包一包装好，来来来，我们马上撕开给大家看一下。撕开之后你会发现呢，里面是一整个芒果切下来的哦，里面没有任何什么乳化剂啊，没有什么化学成分啊。我跟大家讲，无甲木这个芒果冰没有添加任何防腐剂，没有添加任何人工香料，还有没有任何糖精，就是这么新鲜自然又好吃，好吗？好好吃哦。嗯，我喜欢它的芒果味。嗯。啊，来来来，给大家看清楚一点点啊！还有那个，你看多厚实啊，有没有？太好吃了！来来来，我跟大家讲，因为它是急速冷冻的，所以它的果肉呢非常的扎实。很多朋友说，一般来讲，你有没有发现水果通常是放冷藏，不是放冷冻，对不对？你家的水果一定是放冷藏吗？如果放冷冻的话，水果拿出来一定会烂掉。但是为什么它可以呢？急速冷冻，因为呢，无甲木他们呢是在你知道吗？首先我要先跟大家介绍一下无甲木，他们是台湾哦最大的泰国水果进口商供应商，所以他们有非常多非常大市占率最大的泰国水果。然后他们特别呢在泰国开了三个厂这么多，然后还引进了日本的技术急速冷冻，所以它跟你家里放在冰箱是不一样的，它是瞬间咻就直接把它冷冻起来了，所以它可以保存呢它最鲜甜的口感。你看一整包这么大包哦，来给大家看一下，雪白又多汁，柔软又酸甜啊，大家都知道，你知道吗？啊，你看好漂亮哦，你看好可爱，而且它很贴心，有没有？上面贴了绿色的胶带，有没有？然后撕开就可以吃了，好吗？来来来，你看很方便，你就可以撕开。然后你看，哎，你看拆开好可爱哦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就可以呢，直接一颗一颗来吃它。好好好，嗯，好吃哦，有点像荔枝的味道，但是它又比较清甜一点点。荔枝冰沙，非常好吃的那个凤梨啊，也要跟大家分享一下。你有发现它是一颗一颗的，那它本身呢就是非常非常可口哦。你看每一颗都很刚好，你也不用担心说哎呦吃不完，有没有像一颗凤梨那么大，有限你还要自己削皮？不用，它帮你削皮削好了，然后非常非常鲜甜好吃。然后更重要的是，很多朋友说这个呢小巧就是迷你，然后又不用削皮。然后很多朋友说最怕就是凤梨会刮舌头，有没有？不用哦，因为它不用担心，因为它吃起来它的非常纤维非常非常细嫩，所以它完全不会刮舌头。有没有闻到香味四合一？有没有？那我跟你讲，好，喜欢的就喜欢，不喜欢的就会觉得哎呦怎么味道？跟大家讲，蚂蚁香，嗯，有一种很浓很浓的，就是不喜欢的会觉得是有一股屁味，喜欢的哎呦天哪，这个就是仙，就是只有仙界才有。哎，看一下我们呢有没有很好吃。根本就在吃冰淇淋，吃冰淇淋对不对？因为它的口感超级绵密的，超绵密，对，入口即化，入口即化，吃起来非常的像在吃奶油，很香，很香甜，是不是？一定要锁定我们 Life 生好康，我们会给你最独家、最好康、最优惠的商品，所以请大家不要错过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